大家好，我是愤怒的调音师，欢迎又回来有声书的后期教学。今天教授大家怎么做千里传音的效果。所谓千里传音，就是声音回荡来回荡去的效果。这种效果用途非常广泛，可以用在那种大魔头尿狠话，或者练咒语、吟唱魔法，甚至是主角装逼大声讲话的场景也可以用。下面讲讲怎么做。先复制一条做好的人声基础音轨，也就是噪声板、压缩器、去齿音、EQ 这4大件已经调好的音轨。这个人声基础音轨和套路参数在前面的教程有详细讲解过，不知道的同学可以回头看看。复制好音轨后，然后点加号，找到 Delay 延时类效果器，找到 Analog Delay 延时效果器，然后再点加号，找到 Reverb 分享类效果器，找到 Room Reverb 分享效果器。添加完效果器之后，打开延时效果器面板，点预设这里，找到大魔王音效用过的 Depon 乒乓延时预设，然后干湿比改成10%。再点开分享效果器面板，点预设这里，找到拉举 Tunnel 大型隧道这个预设，然后把干湿比设置成5%。现在我们听听效果如何。亲爱的小孩，你不要总是皱着眉头，不要想太多。短暂的阴郁是无法将你困住的，你要记得抬头看看，天总会明媚的。下次你再刷到我的时候，希望你会开心一点。祝你好运。亲爱的小孩，你不要总是皱着眉头，不要想太多。短暂的阴郁是无法将你困住的，你要记得抬头看看，天总会明媚的。下次你再刷到我的时候，希望你会开心一点。祝你好运。感觉是不是很像以前小时候看武侠电视剧里面的千里传音？而且分享效果有一种阴邪的感觉，非常适合那些吟唱魔法的场景。以后到了练咒语或者神谕的时候，千万别干巴巴直练出来，一点气势都没有，还有一种尴尬搞笑的感觉。还有如果是人物大声讲话的情景，其实也可以用这个效果的，只不过分享的预设多少有点邪气，我们可以改成其他的分享预设，例如这个拉举 Cup 大型夜总会，至于干湿比按照默认的20%就行了。现在我们听听效果如何。亲爱的小孩，你不要总是皱着眉头，不要想太多。短暂的阴郁是无法将你困住的，你要记得抬头看看，天总会明媚的。下次你再刷到我的时候，希望你会开心一点。祝你好运。感觉还行，反正就是延时加分享的效果，你也可以根据自己的需要去改成其他的分享预设，还有分享干湿比这些，注意好语言清晰度别太低就行了。好了，千里传音就讲到这里，大家学会了吗？学会点个赞也好啊。如果还没买声卡话筒的同学，可以找楼主买哦，绝对不坑你小白，粉丝还有优惠哦。最后大家一定要记住，声卡话筒、耳机音箱等等各种录音直播设备，楼主都有卖哦。买设备找愤怒的调音师。某宝搜索愤怒的调音师，对，就是这2家。楼主的京东店也已经开了哦，京东琴噪声乐器专营店已经为你准备了性价比最高、最专业的录音直播设备，谢谢支持。你说